我们来到了闽味私厨，这是我们在闽北的最后一餐 ，Let's go！ 猪八戒。好香的茶，先吃岩茶土鸡，它下面还有加热呢，在滚。哦，很入味啊，嗯，肉质很弹。高山笋炒酸菜。所以酸味来自于酸菜，我觉得这个莲子应该是我喜欢的风格。嗯，哇，看起来好像很软糯。哇，入口即化，变泥了，好好吃哦。那莲子有莲子味啊，莲子味好浓哦。哈哈。莲子的味道跟桂花的味道完美的融合啊。猪八戒出现，这是精选土猪肉，很好吃。吃一下这个精选土猪肉，哦，很好吃嘛，很弹，嗯。它这盘子都很讲究，鸡就用公鸡碗，猪就用猪八戒。这是夏美古民居。小桥，蛮美的。就这边好像都没有人哦，游客都没有。这里就是夏美古村落。上面布满了寄生植物，我们马上到了这个特别的牙医诊所，一进去就要到诊台上哦。哇，感受到了闽北的乡土风情。那你喜欢早上的那个土豆味的三明治吗？哦，那个有一种童年的味道。童年的味道蛮好的啊，就是那种返璞归真，几年前上海还没有资本主义入侵的味道。对，纯纯的白色的面包的。对的，白吐司，加了一些怪怪的沙拉酱，可以啦，蛮好的。够了，不要拍了。这就是我们闽北行全部的内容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次见。